大家好，今天讲这个题目有一点深度了，初学的人可能不要听了啊，但是有深度人请你好好听一下。这个问题大家始终是糊里糊涂的，没有搞清楚啊。虽然有减九度，但是请注意，和弦里面必用减九度，所有的和弦，任何和弦都不要用这个减九度，只有一个属七减九例外。再讲一遍啊，所有的和弦都避免使用减九度，你和声产生的减九度里面，属七和弦减九唯一的例外哈。好了，那我讲不行，请你参考这些黑山的教材，五步编曲。中心乐队 Berkeley Piano 啊，从我在学校念书的教本，一直到这个后来 Berkeley 出的钢琴，我们给大家看一看啊。这个五步编曲里面的九音不可在降三之下，那九音不可在降三之下，这样都不行，这样也不行，就是这个 C minor 这 D minor。D minor 是根音减九，产生减九度，不可以在这个之下产生减九度，那除非这样，那另当别论。我们现在光讲和声上面不可以哈。再拿一张看一看，这个中型乐队里面也讲了这个，避免和声产生减九度，这个都不行。大七和弦，大七在下面，六和弦，六九和弦，九在三的下面，小七和弦，九在三的下面，九音在三的下面，属七和弦，三在十一的下面，五在减十三的下面，十三在七的下面，等等，还有很多，像这种。就产生减九，减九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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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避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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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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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你一定要用也没办法了，我客观给你分析了啊，不要产生减九度。但是这个呢，可以，这个 C7 减九可以，它因为讲的是属七减九，所以只有这一个和弦可以。唯有属七弦就可以，其他的避免使用，避免使用。这里也是讲过，属七和弦可以成功的使用减九度，属七 G 上面减九，首席 Re 发拉降减九，属七和弦这个倒蛮好的，这等于两个和弦，上面是 Diminish。下面是根用基，这个人家用过的东西。那我们再看比较，我呢是在学校里上过的课，上过的教材。那这个我没上过，这后来 Berkeley 出的东西 ，Berkeley 的，现在外面也有的 Berkeley 的 Jazz Piano 爵士钢琴这本里面，这个比较新的，这个刚刚那是六几年的教材，这个是九几年的吧？这里面啊。产生减九了，咪降跟咪减九 ，avoid 避免使用，避免使用，对，避免这个 flat nine 减九，在这个属七和弦里产生，属七减九一定要根音跟它产生的减九，不是根音不行的，不是说属七可以减九，属七只有根音跟它减九才可以啊。再介绍一张，它不止一个地方，好几个地方提到，这里也是。这里又不行了，发到收降 ，C7 减五加九，这个又产生降九音程，所以也要打问号，有问题了。反正避免减九的音程，在这个我讲了好几本书给你看到了，不是我讲的啊，所以参考这个东西。
那我们现在分析一下，首席前九例外啊，前九与根因所产生的前九啊，不是任何地方的前九，一定要根因，根因，根因，跟这个前九，像这个根因 ，R 就 root， 跟根因 ，do mi so te re 降 ra， do mi so te ra， 这两个前九多了，哎，这个 OK， 可以，可以，刚刚讲成功的运用这个东西，蛮好。你再看这个索西瑞发是基塞文，索西瑞发勒拉降半根音，这也是减九，这两个音减九 ，OK， 这跟根音造成减九。F7 法拉多咪降缩降又是产生减九度，跟根音产生减九度，这个三个 OK， 属西减九，而且还要属西的根音跟减九度产生的减九。这个才可以，其他一律不好，欠佳必用，你要用当然没人管。好了，那我们来看看分析这个，这恐怕大家都在弄错，错得一塌糊涂啊，这么多年来。D flat major 上有这两个音嘛，那这样排就完了，应该避免这个东西减九。D major 上这两个音都有啊，这样排就完了。然后 Cm9 这两个音都有啊，这是三字九，这样也排完了，稍微减九了。这个 C7 加九，这个是 C7 的三字加九，这样一排完了，错了，不理想了，必应该必用的。这个呢 G13 这两个音都有啊， G13 7度13度颠倒过来完了，这个又不行了。 G diminished major 7这个是根音，这个是大七度，可是这样一放就完了。然后这个是 C7 增十一，增十一在下面，五在上面，又完了，减九度。C7 减十三，五音在下面，减十三在上面，又完了，错了。一十一，这个是一的十一，就三十四了，这三度，三度三十四在一起，分开变成减九，又完了，错了。C13 这是13度，这是7度，这样一排又完了，错了。最后根本没这个和弦，因为只有属七有减九，所以不可能讲 B flat major 7减九 flat 9，没这个和弦，所以要改成 B flat 7才 OK。 这两个减九还是可以存在，你要改成这个和弦就对了，这个和弦就不对，错。这个呢，这个常常大家看的 C 贝斯用 B， 以为是C major 7三转，但是不可以这样放，这样放就完了，你要改上面要改 E minor 贝斯用 B， 这个才不会产生冲突。那这种错误在我们的音乐里面几乎到处都看得见，常常看得见，你把它弄清楚啊，音乐要很细腻很细致，它是一个很精致的艺术，不是随便怎么弹就可以了，随便怎么写都可以了。有一位网友，有个学生问我这个问题 ：D minor 7贝斯用 B， 你或者写 B minor 7 flat 5 flat 9， 就是半减降九，上面或者用 minor 7下面用 B， 意思一样了。好了，抬抬杠啊，看这个和弦，左手弹 B， 右手弹。D F A C 是吧？右手弹 Re 发拉多 D minor， 左手弹 T B， 这个就是 B minor 7 flat 5，上面是减九。这个东西你写这个也不对，写这个也不对，两不对。原因是什么？产生了减九。那有人说这个蛮好听的，弹起来很有味道。我们来分析一下，节奏是。OK， 可以了。咚嚓咚嚓咚嚓嚓咚嚓咚咚嚓嚓咚嚓，你不管什么节奏，你在那个嚓的地方用这个可以。这个左手弹 B， 右手弹这个 D minor 7，可能咚嚓。你如果觉得很刺激、很现代感，可能这个地方可能用。短暂，它的效果不是和声，是节奏啊。另外打击感，嗯嚓嚓，嗯嚓嚓啊，空。
空这种打击感，就好像你打一个鼓，你打一个鼓敲一个锣，它有没有什么和声感？没有，它主要还是打击感。这种时候你增加一个这种间久度，可能音响上会刺激比较更合乎你要感觉，它当它打击的时候，它不是和声，不是和声，不是和声，节奏感的时候，打击感的时候，爬音感当然更不要说了，喜瑞发拉多拉发瑞，你把它做爬音，做旋律，旋律化爬音化，它不会整个跟你这个和声产生冲突，这个也可以，这三种都可以。所以你抬杠的时候，你一定是这种情况之下可能用，可以用，哪一位敢这样用？哪一位？和声感，我们现在讲和声嘛，讲和弦基本是讲和声感的时候，哪一个这样用过？哪一个大师？哪一个音乐家？哪一个大腕儿？哪一位学过音乐的人敢这样用？四拍 ，one two three four， 梆，一个吹哆，一个吹西，小号吹哆，长号吹西，小提琴拉哆，切洛弹西，女高音唱哆，男低音唱西，哪一个做过这个事情？没有嘛，它不合逻辑，不合和声原理，所以这个和声感觉是不行，所以不必抬杠。你要在什么情况之下，也许可能，但基本在和声上面应该尽量必用必用必用，尤其在这种情况和声感的时候。再不然你就是两个情况，不懂音乐，还有一个情况胡说八道。音乐是时间的艺术，时间怎么玩音乐，长短快慢不一样，这个东西很重要，很重要的，它不是像画画一样，它主要讲究时间的。像这样 Do Re Mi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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不一样，你讲都是九啊？不是吧，这个在这里经过音，我们将来可以配经过和弦，这里不是经过音了，是引声音，我们都要配引声和弦，这里这么短啥音都不是，装饰音，根本不配和弦装饰。那这个呢，你要配上这个新的和弦，它变成和弦音了，所以此时此刻就变了。因此我们玩音乐必须要懂得在什么情况之下，我们先讲的一般的原则，讲和弦就应该讲它的和声，那你某个情况用，那随便什么时候都可以用，爱怎么用怎么用。有的人不是用榔头在这个打，不是用榔，用拳头在打钢琴，它产生效果嘛？有的人用屁股在做钢琴，它也可以产生这个什么效果嘛？那都是音效，不是真正的和声。我们讲和弦，就用从和声的观念看。玩音乐，别被音乐玩了，你要玩它，玩它，玩它，不要被它玩了，好吧？学音乐的人要注意这些问题。